热得心肝脾肺肾呐，热得冒泡了。温度骤降警报，冷空气快速靠近。冷空气？这能有多快？这脸打得够快！别担心，海龟号就到了。头号包裹。哇，是羽绒服！这下不怕冷了，出发！这风雪该不会是……爬了半天，可算是有个能喘口气儿的地方了。雪还没停，别掉以轻心。有人吗？打扰了。是个猎户的小屋呢。冻死了，先生把火暖和下。完蛋，看剑！他躲他，我的心肝脾肺肾呢？是我火把控机。怎么是个小妹妹？快救她！抓住你了！坏蛋，不要碰我！坏蛋，我是来对付坏蛋的摸摸侠。你摸摸侠？贸然进屋是我们不对了。我还以为坏蛋闯进我家了呢。这坏蛋到底长得什么样还记得吗？他穿着长风衣，手拿玫瑰花，不允许任何人靠近山顶。魔力玫瑰是御守郡城，他的速度无人能敌。是吗？那我倒要跟他赛上一场。我带你们去。可我的脚不疼了。厉害吧，摸摸侠推拿法，无往不利，咱们出发吧。这就是桑达山顶了，前面的松树就是最高点。如果这时郡城出来，我可没力招架。不是吧，有人拖着我，救命。郡城低调如我，还是被你们找到了呀。穿得那么艳，哪里低调了呀？放开你呀。通情如我可以答应你，但是和我比上一比，否则坏蛋。住手，比什么？比速度，山下那棵古树就是终点，赢了就把小姑娘还给你们。正合我意。桑达北坡常年冰封，极难走人，看着就够险的。人质就留在这里好好看管。遵命，郡城大人。妮娅，我保证打败这个坏蛋。谦虚如我都不会随意向女孩子许诺，等下就让你再也臭屁不起来。准备好吧。玫瑰千变万化，当心提防。开始魔力玫瑰急速转轮。玫瑰中的泡泡居然变成了滚轮。机动滑板车才不会输给溜冰鞋呢。可是大人，你学过滑雪吗？和在地上大同小异嘛。给我等等。距离越来越大了。变身吧。水！火！土！金！唤醒正义，守护家园，我是摸摸侠。看我摸摸之力，眨眼分出胜负。以为变身就能追上我了吗？我有办法了。
抱拳，冲浪板参上，冲啊冲啊，嘿，板上了。哼，雕虫小技，魔力玫瑰，一个慢悠悠的泡泡，魔力玫瑰，天马行空，我的心肝脾肺肾呢？先走一步啦。哪里传来的震动？哇，是雪崩！元素之力，烈焰！哈，反超喽！哇，烈焰的反推力真强呀！哎呀！不比了，雪崩来了！冷酷如我，才不会答应！魔力玫瑰，驽马千刀！好锋利的泡泡，树木都被切碎了！哎！我可比他更硬，元素之力，流金，扩展，嘿，连，哼，我又领先了。魔力玫瑰，驽马千刀，躲开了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呀呀，哎呀呀呀呀，真是难缠，你要被冲走了。你还有时间飞神吗？魔力玫瑰，金戈铁马。你怎么这么爱吹泡泡呀？哎，好重，万千气泡每个都有20千个，你就这么陷落吧。怎么才能救出你呀？大人，元素贯通才能激发真正的元素之力。真正的元素之力，刃如藤木，迅如烈火，骨如厚土，坚如真金，灵如流水。闪耀吧，流金波波拳！居然弹开了关键气泡，没时间了。魔力玫瑰，野马无疆，速度提升了，气泡打不中我。呀，呵，啊，呀，俊成，再打下去，我们可都会被雪崩淹没。聪明如我，才不上当呢。野马无疆，没办法了，先打飞你再说。穿透吧，流金波波拳，来不及跑了。别让尼亚受伤。这么浩大的雪崩要怎么办？有了，元素之力，山崩。石墙撑不住了，毛毛侠，我来了，接住了，大人哥，石墙要碎裂了，魔力玫瑰，元素之力，神木。守护绿叶。聪明如我，还是糊涂了一场。差点就输给你了。明智如我，知道要做什么。御兽形态。你呀，
我们要抓紧时间出发了。大人哥，你还会回来吗？我会来看你的，我保证。嗯。